很多人认为打鼾只是一种症状，不过有医生认为打鼾应该算是一种疾病，有时候会引发睡眠时呼吸中止，甚至死亡。而且相关的研究也显示，会打鼾的人比较容易有动脉硬化的问题。 有人睡觉会打鼾，鼾声还会吵得身边的人难以入睡。不过，会打鼾的人不只会影响枕边人，其实最直接的影响还是自己的健康。长期被抱怨睡觉时很吵的陈先生，到医院一检查，才知道他在睡梦中常常会呼吸中止。呼吸中止差不多，一般他说标准是5下，每小时5下以下，我差不多10几下了。 呼吸中止超15、16次左右。医师指出，在台湾每4个人就有1个人会打鼾，男女的比例是2比1。而其实打鼾并不是一种症状而已，而是一种疾病，有80%以上都跟软腭有关系，也就是软腭塌陷导致空气被阻塞。如果不处理，最坏的情况可能会造成猝死。明显的呼吸中止，然后他就在睡梦中猝死。这个在过去的报告的确有看过这样的案例。 有打鼾的患者呢，他动脉硬化的程度会比正常人来得高。目前关于软腭问题导致打鼾的情形，可以透过止鼾支架植入术来改善，也就是在软腭打入固定的支架，增加支撑。这样的治疗只需要局部麻醉，手术时间大约20分钟。不过因为健保不给付，费用大约要4万元上下。记者林建梅、邱福才台北报道。